这个视频我们来讲一下，我们将会用到哪些插件，其中呢就包括一些翻译插件，还有阿里配，这个是用来查货源、查价格的，还有一个是卖家精灵和 H10，这几个我们都会介绍。现在呢，我们先讲一下这个插件，翻译的插件啊。这翻译插件呢，我们用的是这个。用的是这个插件啊，然后一点就可以翻译了，对不对？而且这个呢，它是不需要用到全球上网的，它直接用我们国内的网络就可以了，这个比较好用啊。那这个插件怎么装呢？大家进去这个地址，抄下来，或者打开我这个文档，拿这个地址进去，然后在里面呢就可以，你可以下载安装包，也可以在里面直接点，如果用谷歌浏览器的，直接点安装就好了啊。但是这个呢就需要全球上网你才能点进去，如果没有全球上网，你就下载安装包哈。怎么安装插件呢？自己百度一下啊，它里面也有教程的啊。然后呢，这个是阿里配啊，大家先了解一下这个阿里配怎么装啊。这阿里配呢也是这个地址输入这个地址进去之后呢，在下面有个手动安装或者在线安装，方法是一样的。那点开之后呢，它会有一个安装的方法安装教程。这个安装教程呢，也可以用在这一个软件上面这个插件这个翻译插件的安装教程跟下面这个安装教程是一样的好，那这个阿里配到底是怎么用的呢？那比如说我们看到这里有一个产品是吧？这个阿里配我已经装好了，看到没有？已经装好了。我们看到这里有个产品，那我想知道这个产品在1688有没有拿到，能不能拿到货？那我们就点这里，然后我们就可以找到类似的产品在1688的，然后大概了解到这个产品多少钱。同时呢，我们也可以知道这种产品在1688它叫什么名字，对吧？叫什么名字？这是一种场景再换一种场景，比如说我们在1688呢看到某些产品我想知道这个产品有没有人在亚马逊上在卖，那怎么办呢？我们可以这样子，比如这个，我们就点这里，然后点下面亚马逊就可以看到美国站看到没有？各个站点呢，你要切换过去然后就可以看到有没有人在卖类似的产品但是它这个是图像识别所以这里是毛绒玩具，这边应该不是毛绒我们再换一个产品，看这个品，这品应该就有人在卖了就有了是吧？好，包括这个，这也是一种方法那还有一些呢，比如说我们在其他网站比如说比如说我们在网上看到有一个产品，那我们想要知道这个产品在亚马逊上有没有人在卖，是吧？那我们也可以把这个图片在这里点一下这个放大镜也可以进去看那如果说这个产品它不是在网页上面的，没有这个按钮怎么办呢？那很简单就是大家安装一个腾讯文档，安装一个腾讯文档之后呢，我们把它那个产品图片剪下来，然后发到这个文档上面双击看到没有？双击有个光标之后呢，再粘贴图片然后呢再点分享，点复制链接，然后我们在浏览器上面打开这个链接，把这一段删掉，打开这个链接，打开这个链接之后呢，下面就有个图片，看到没有？我们把它放大，那就可以点了，看到没有？这也是个场景这个呢经常用到的好，然后这个软件呢，它有些地方设置一下，设置了之后呢会更好用给大家看一下我是怎么设置的快捷方式，这里呢是这样的。那以图搜图呢，我只开了几个这个 Pro 版和没有带 Pro 的区别是什么呢？我也不知道，反正两个我都开了，然后下面就开了这几个，其他我就没有开了。拼多多这个好像用不了开了也没用，
这种呢它是默认开的，其实可以不用开啊。下面是这样设置的，还有个其他的，这些我都没开啊。这样呢设置了之后呢会更好用点。这个是阿里配啊，这我们全程都会用的。OK， 然后还有一个卖家精灵，卖家精灵呢它这个是收费的，然后我们平时会用到哪里呢？就比如看到没有，这里有个找箱式，这个找箱式呢是卖家精灵提供的一个快捷按钮。其实呢这个找箱式的功能就这个页面的功能是亚马逊本身提供的，同时你也可以在这里点找同款，看到没有，上传图片。那我们之所以在这里看到这个找箱式的功能呢，其实是亚马逊它本来有这个功能，然后呢卖家精灵它只是提供了快捷入口而已那我们呢可以通过这个快捷入口可以有什么用呢？我们点一下这个找箱式之后呢，那么就可以知道同一个产品，类似这样的产品有多少人在卖，大家卖的怎么样，价格是怎么样的，评论数量有多少，是吧？可以看得到。再一个就是看它的销量了，是吧？还有看它的历史的销量记录了，还有评分了，是吧？那还有什么呢？还有看它的广告词了，很多地方都用得上那然后我们选品呢也是用卖家精灵的，选品呢是在卖家精灵的网页点这里，然后点这里，它这里有个选品功能，点旧版，那我们也会用到这个，而且呢很频繁用这个也很频繁，那这个插件怎么装呢？这个插件怎么装呢？就是现在看到这个插件这个是插件，卖家这一部分都是插件包括点这里，这都是卖家精灵的插件。这个怎么装？就是大家去卖家精灵官网然后点这里，然后这里有个安装插件，进去之后呢看教程安装就好了。然后这个东西它是收费的等一下我再讲这个，等一下我再讲它是怎么收费的，以及呢我们怎么买才可以更便宜怎么团购。我们先讲一下 H10继续讲一下 H10。H10 呢，我们呢只用来查关键词，查竞品的关键词。为什么不用卖家精灵来查呢？我下一个视频会讲现在呢先不用管。在这里，这里点进去，在这里查关键词，主要是用来查关键词用的然后我们只用它的网页版只用它的网页版，不用它的插件，它的插件不好用，我只用网页版好，那关于 H10 和卖家精灵的更多详细的使用呢，下个视频我会讲到时候我在用的时候呢，大家跟着用就好了我们现在讲一下 H10 和卖家精灵的一个购买说明我们呢每个月在月中就15号，有时候15号，有时候13、14号，但是我都会在群里面提前通知的，大家如果说你今天错过了，那你就等下一次通知就好了，不用每次都跑来问我，知道吧？还有一个是在月底不一定30号，有时候会提前一天，有时候晚一天都会通知的。所以大家在月中或月底的时候要参加，你就留意一下群就行了，不用来问我好，如果说你现在要急着用，但是呢来不及了，我要下一次团购你也等不及，那你就去淘宝花几十块钱先买1个月的先用，先买1个月的用着先，好吧？好，那团购的原理是什么呢？你比如说H10呢，它钻石版1个月就要有折扣码的情况下1个月它就需要$1081个月，如果1年呢，那就是108乘12，然后再乘7.2，它就需要9000多块。然后呢，它只能是5个账号用，但是它的好处是2个人用1个账号，它是不会掉线的，对不对？所以呢，如果说我们买这个套餐就可以多少个人用？就最少可以10个人用，是吧？那10个人用，那把这个成本一摊分，就是9300除以10，那平均1个人就930了所以这个就是原理这个就是我们团购的原理，就900多块钱1个月了。然后呢，如果说你要买一个，这里面它一个套餐有5个账号嘛，那如果你想要跟其他人一起用，那你就买一个账号，大概就是9300除以5嘛，大概是大概1800多块。如果是你跟群里面的人一起用的话，到时候我就给你分组嘛，
分给你们2个一起用嘛，给你们拉群嘛，对吧？但详细的这个团购的规则呢，我到时候会在群里通知的时候会写的，我写的更详细的。这里大家知道是大概是这么个原理就好了，到时候看通知哈，看通知就行了。然后卖家精灵的团购也很简单啊，就是比如说，它有个标准版，标准版呢一共有4个账号可以用，子账号3个，一个主账号。那这样呢，3000多再加上折扣码呢是3400，3445啊，这样呢除以4的话，大概一个人是800多块，800多块，然后800还是900，800多块。然后呢，如果你自己买一个账号呢，那就需要1000多块，有折扣码它也要1000多块。如果是团购呢，大家一起买个套餐呢，一个人用一个账号呢，它就是900多块或者800多块，到时候具体看通知的。但是这个卖家精灵呢，它一次只能登录1个人啊，超过1个人呢，它就会掉线。而H10呢，它一次可以登录2个人啊，卖家精灵就一次只能登录1个人啊，懂了吧？然后呢，团购的规则呢，到时候我都会发在群里面，大家去看了，然后去参加就好了啊。像卖家精灵这种，如果你用的不频繁的，你就跟别人2个人一起用一个账号，这样虽然会掉线，但是呢，你用的不频繁没关系。如果你经常用的，就最好卖家精灵就自己买一个，就自己选择一个子账号，就800多块是吧？如果是 H10的，如果你用的H10呢，目前我们都是2个人一个账号的，都是2个人一个账号，你也可以选择买一个账号。H10呢没有3个人，因为3个人太难凑了，太难凑齐了哈，需要的人数太多了。到时候详细的看群的通知就好了。